特斯拉这个好开的烂车。哦，这边开始裂了，对，这是 Pocky 比较差。哦，咔咔是这边的位置，对不对？对。哇，这样沿路开起来，我觉得还蛮过瘾的耶。说真的，这个钱花的好像有一点点值得。2月10号到3月10号极限专卖限时优惠，全店指定商品2件95折，机会难得，快来抢好康！哦，大家早安！我跟你讲，看到这标题就知道，对，要来修车了，穿着特斯拉衣服来修车就是这样子。我说真的，我一开始我们拍特斯拉的时候，只是想说啊，就是自己买车嘛，对不对？好，那博个流量哦，然后想说，他们接点业配，没有想到我们会拍成这样子，变成特斯拉的修车特辑，整天在修车，整天在修车，对，然后修车流量也还不错，好，我们就继续拍啦。反正呢，今天呢，对，看到标题就知道，我们不是去芦竹，好，我们就是去老师傅，在台北市，因为修车真的找一个比较近的地方就好。那呢，到底发生什么问题呢？对，老问题又出现了，就是这个，我听得很夸张，看到骑马的声音耶，很扯。所以我们今天是要去修传动轴。不是，今天是要把前轮的底盘件那边全部换掉。哦，橡皮那些的，橡皮、三角台，然后跟离压船啊，跟那个法拉利扣那些东西。哦，因为就是群组里面那个保罗哥都有讲，他说那个底盘料件很烂，所以建议说大家5万、10万就该换了。你看传动轴已经换2只了，现在才多少？才6万公里。上次看过也裂掉不太行，但是因为虽然是裂掉，可是还支撑还在，我们就想说懒得换。这一天想说算了啦，处理掉。我们今天要去的是仁心轮胎，就在那个哪里啊？国泰医院附近，蛮近。这是有问题可以随时来回找他们，他们就是老师傅们在那边去处理的，所以很多人在那边去用。然后呢，底盘件我们就是去买了一整套的 CET， 其实蛮便宜的。CET 的，就是一个专门做那个副厂特斯拉件的一个公司，他有做好多车子的底盘件，说不定你的 Mini。应该是不会有，应该是不会有，应该不会有啦。你那个都要去经典老车去找。Anyway 呢，我们就是去买了一整盒很重那个底盘件，待会拆下来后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差异在哪个地方。它主要就是上三角台那个地方应该做成铸造件，因为我们原本是铁片。是啊，烂烂的，本来是铁哦。铁啊，我那一批就是 cost down 之后的车子嘛，所以就比较便宜。特斯拉这个好开的烂车，虽然我们2万跟4万才去保养哦，保养时间省很多，但是更多时间在修车哦。对，整天都在修车。每年我们是过年的时候都在，我都说袁可去修车，对不对？今年没有了，今年有提早回来，我就自己去修车。好吧，反正很近，我们就去看看。我也想看一下我底盘件到底烂到什么程度了，好不好？你买多少？2万多。我靠，涨价好不好？原本多少钱？1万7500。好了，还是便宜，还是不贵了。对，看到了，23594，对，23594。通常都10万才换的油啊。浪费了。你看看吧，反正看会不会好一点。咔咔是这边的位置，对不对？这个传动轴啊。对啊，咔。倒派裂掉，这里啊，一点点，没有很严重。好，下班来，下后啊。OK。这边开始裂了，对，但其实还可以撑啦，就是看撑多久而已了，对吧？通常都建议是弄到有声音再来修吗？不会造成其他的问题？不会，也不会了，对，反正就是这些东西了。对，就这边呢，对哦。它也不会怎样。地下船那边的其实都还好，对不对？就这个有掉下来吗？这是 Pocky。比较差。前面的。反而是后面。前面比较差。所以是这个会破掉。这个破掉了，对。这个会有造成什么怪声音吗？你走路比较慢，它的如果是转弯，你没有踩刹车的状况，它就会乖啊，有我的都会这样乖叫啊。三角台反而没什么问题哦。三角台是还好，上三角应该还 OK 啦，哎呀。
好了，那其实还不差啦，对不对？对啊哦，忘记的还好因为。你公里数少啊。6万就来换了来换都是10万以上，10万以上有奇奇怪怪声音再来换了，对啊，我给你。几乎10台以上8、9台都是奇奇怪怪，然后还有更大声的，开过来坐在这里就听得到。车身状况轻微，其实算轻微的，要换不换都可以啦。对啊，要换不换都可以。哦，好，了解。所以只有 Model X 问题才那么多了，对了。3跟 Y 没事 ，S 也还好。S 机力比较小，它3的话也还好。也还好。S 的话，它有弹簧的，也有气压式，双马达就气压式，对，单马达就弹簧。哦，单马达有弹簧哦。有啊，单马达有弹簧。OK， 我以为是全都可以调。3的话就是全部都是弹簧。哦。我想说，我这个美国车还是两公，都没用功嘛，还好。我换很多东西啊，大的小的都会换。好 ，OK， 好，感谢，谢谢，我来开看到底感觉如何。好，谢谢哦。好，现在车子终于弄完了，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弄完之后异音有没有少一点？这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差因为看起来好像都不是那些问题嘛。各位。换完之后，整个前面奇奇怪怪声音都不见了。就之前回转的时候都会有那种哗，现在就没有这种奇怪的声音了。这看起来应该是刚刚讲的利亚喘那个地方，尾巴的地方破掉了，是不是？其实就定那一块，然后换掉利亚喘就好了。哇，这样沿路开起来，我觉得还蛮过瘾的耶。说真的，这个钱花的好像有一点点值得。开起来。那种怪怪的声音全部消失，然后前面的底盘感觉声音非常的扎实，就是像新车一样，爽度上是值得，但是 CP 值来讲，它没这么高，就是你不弄其实是没差的，是可以开的。但是啦，我还是建议啦，就是有问题声音很大的再来换啊。现在换呢，就是修理一个10% 20% 的问题有点 CP 值没有那么高跟我的人生的哲学不太一样。但是这次呢，就是我的美学好朋友一直推荐我说，要来换，这个换的感觉差很多。对了，是感觉有差，但荷包也会有差，好不好？特斯拉的 Model X 也没有这么不堪，它还是可以撑个10万再换底盘件的。虽然我的其他车还真的没有这么快就换完底盘件，不过换完之后呢，刚刚那个嘎啦嘎啦声音还是在，所以下一次我们去芦竹的时候，我就看可不可以先把前行李箱电动的提臂跟后行李箱脚踢的一起处理掉。那另外听说还可以降避震降4公分那我们来看看降起来感觉如何。一直在改车，该处理的传动轴还是要处理掉。今天的底盘维修件总 total 花费是23000多，再加上8000块的安装费用，OK 了。3万多块钱处理掉。如果想要看到更多特斯拉的维修相关记录的话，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是极限专卖医生，我们下回修车见，拜拜。